身上站在操場的大風裡，手心流浪也沒關係，反正你的眼睛亮得像個星星。字邊寫着筆名貼在彩色的舊面上，倒數3、2、1，輕輕一放，整個世界好像跟着變形，晃呀晃，風扇過來探個頭，再把它牽去遠方散步。你仰起頭，眯着眼睛笑着，一個天空是最好的畫布。氣球藍藍升起，一路飛到雲邊去。我在下面看着你，心也跟着飛得很高興。氣球藍藍升起，把些煩惱都帶出去。走了牽着你的手，我們一起去好天氣。红的黄的黑蓝的在天上好像在排站。你說別想太多往前看。阿強早安啊，阿強。我把你的消息注上塞進口袋的小太陽。不用特別大聲嚷嚷，也能把心情炒得亮堂堂。風又吹過來了，像在催我們快點出發。車窗搖下來，歌聲飄出來，現在全宇宙都是我們的導航。氣球藍藍升起，越過無可草地，一排排身上的回答，剩下出最帥的聲音。氣球藍藍升起，把壞心情都丟過去，看吧，開着我們的車，我們衝進好天氣。後照鏡裡的城市不知不覺縮小成一個點。收音機放着最愛的歌，我們跟着走音也覺得甜。右手握着方向盤，左手伸出窗外吹着風。管他下一站要去哪裡，反正油箱已經全部加滿。如果有一天突然無聊發呆，就抬頭看看天空的大海。那些沒說完的悄悄話就隨便風去帶。反正他走得很遠，也會帶好玩的故事回來。哦，氣球藍藍升起，越過山線和海景，握緊了方向盤。大叔誠意效果好啊，先插個東西。氣球藍藍升起，把昨天都留在你，衝把油門踩下去，我們要開往最前進。氣球藍藍升起，一路飛到雲邊去。我在下面看着你，連流汗都覺得很過癮。氣球藍藍升起，把明天抱得緊緊的，飛向更酷的你。我們今天貼近日出。氣球藍藍升起。今天天氣晴。透明的玻璃杯裡裝滿深黑，像剛開始的戀愛帶着防備，那深紅醉的苦在心中包圍，總有些不知所措，有些疲憊，依舊像草冰淇淋輕輕下墜，打破了原本那固執的深邃，冷與熱的交界是第一回體會，還沒加把視覺就讓人沉醉。我喜歡苦苦的那滋味，像剛愛上時的小小的狼狽。我喜歡冰冰的這體會，悄悄地撥開了彼此的防備。對，剛剛擦一下東西，因為車子被鳥屎襲擊了。對，先擦一下，不然待會乾掉更不好擦。窗外的熱浪在空氣中震碎，就像
能放一天。下午好。走。刚刚停在這邊準備開播的時候，對，突然就聽到嘣一聲，對，就鳥屎襲擊我的車頂。白天場啊，對啊。所以現在5點39分，天還是很亮的。所以啊，你看人家講的沒錯啊，對，就是有鳥屎要馬上清啊，不然那個車漆也是會傷害，沒錯。所以我有看到都會清一下。换一下封面哦。这邊幾乎是變成公車道了，公車超多的。想被爱，想被谁坚定地选擇一次爱。
颱風應該是明天晚上才會比較風雨才會看得出來吧，所以還是可以出門啊，看情況，好不好？對，先出門再說，到時候再看情況。要用濕紙巾，就是用一般濕紙巾啊，對啊，我就是用一般濕紙巾擦的啊，沒有用酒精啊，怎麼可能用酒精擦？用酒精就有點誇張了，也不太能夠用酒精擦。水鍍膜哦，也是要做的哦，可是我沒什麼時間。要有時間才能施工，才能。那我打蠟都不太有什麼時間了，久久才打一次而已。我發覺今天天氣好的關係，對，就是做那種大眾運輸工具啦，還有對坐公車啊，還有租那個什麼，都租機車的那種有沒有？對 ，WeMo 或者是 GoShare 的那種，對，特別的多。今天很多。前进，甩开所有烦惱，我會把黑在這漆黑的路，我會把黑走不能下山的路，生氣終於繞出了山谷，回到房間躺在床上睡不着，窗外照在牆上，那些恐懼其實也沒什麼大不了，避免車機上有一圈一圈。我是有時候是比較沒有時間，我是有用那個什麼，類似像那種有一種蠟比較好推啦，對，就擦一擦推就好了，那種比較簡單。那個叫什麼名字？我有熊忘記。它就一瓶啊，然後倒出来，它是有點那種有沒有那種勾的那種的，對，不是那種硬蠟，不是那種要擦推的那種。
棕榈辣，好像是哦，好像是叫这個名字。警察那邊準備抓紅燈右轉。这是暴風雨前的寧靜嗎？對，今天天氣感覺特別的好。好分，好上辣，好下辣。哦，我沒有那麼講究了，對，因為我也不太會分。Oh my god！ 這時候其實不應該開東往西才對。這份壓抑的心情，終於找到了出口的期盼，雷聲在耳邊瘋狂地宣判，過去的遺憾一幕幕在眼前糾纏，我不需要誰來為我撐起那把雨傘，就讓大雨沖刷這心碎的落難，淋濕了眼眶就不必再去隱瞞，我的聲音在風中變得如此沙。
加水稀釋是不是？然後我有空再看一下。有没有像右前方這台物流車？它不是很常見到嗎？好好，我有問題再問你。就一定要缺我的车道。已经是太陽照不到的地方了，不然熱都熱死了。在太陽底下做這個已經很熱了。我一定是會去洗車場的洗車順便弄啊，那種自助洗車場有沒有？挥挥手。你好。松山文化創意園區，松菸嗎？好。对，明天晚上，所以你应該來台灣玩嗎？對。怎麼那麼剛好？那它會影響一個晚上到禮拜六晚上，對，全天，所以會哦，我們這邊白天最大呢。對啊，所以。後天沒有，禮拜六的晚上就走了吧？很大，很大，所以我才說你這時候好像時間不是很恰當。所以你來幾天呢？
周一走，那你只能再玩禮拜天一個。那你來很多天了嗎？今天才剛到。那你來的時候沒有發現說不知道？哦，沒有，這個風雨都會有。對，百貨公司也會休息。便利店不會，便利店對24小時。對。但是如果有宣布颱風假的話，就是百貨公司都會跟着一起休息，所以也是要稍微注意一下。所以你明天基本上明天還可以啦。傍晚之前。对，傍晚之前回飯店嘛。然後禮拜六大概一天都不行。對。颱風季呀，我們7、8月算台灣的颱風季。颱風季就是會有很多颱風，對。習慣，也不能說習慣了，因為有的時候它有些有進來，有些沒有進來，有些是從旁邊過去，所以不一定啊。這個剛好一定會掃到台北，對，一定會，對啊，它的暴風圈就會包含台北了，所以很冷靜的。你們那邊沒有颱風嗎？有，但是這次又說什麼比較大。哦，對啊。你那邊有颱風？香港嗎？對。哦，香港應該叫風球。對。香港的颱風應該影響比較大。台北是最大的。哦，沒有，我意思就是說對整個市區。要看，不一定。曾經有過颱風天，也有淹水的，對，那也有那種風很大，有沒有？招牌路樹都會倒的那種。有，也有。對。真的，你這樣子就浪費一天了，禮拜六一天。不是換個角度想啦，也可以感受一下台灣的颱風是什麼情形。对，会比较对。花蓮這次是背風，因為颱風是這樣轉的嘛，它花蓮在右邊，所以它是這樣上去，所以它是屬於背風面。因為我們有中央山脈嘛，會阻擋，對。這次反正是台北、桃園、新竹應該會比較嚴重一點。可是還會好一點，但是你看這些招牌啊，台灣的招牌啊，就很容易被吹掉，所以走在路上就是很危險，對。然後這些樹啦，有沒有？對，你可以，禮拜六、禮拜天你會出門嘛？對，禮拜天出門看一下這些樹會長得，就禮拜天就可以出門。禮拜天這個禮拜六比較嚴重啊，禮拜六晚上就走掉了，很晚了。其實還好嘛，大家都是。對啊。
沒有，不一定，不一定，對，不一定休息，一樣會，但他們會視情況啊，像捷運啊、公車都會視情況，可能減班吧，就是班次會變比較少啊。計程車還是要看個人，對，就是他看他想不想出門這樣。就沒有強制。沒有，我們都沒有。這樣其實還 OK，萬一真的出門怕打不到車。是啊，是不怕，但是就是很多地方你去也没有人啊，也休息啊，对啊。以前台風天，台北最常去的地方就是百貨公司跟 KTV， 對。但是現在有一些強制規定，就是有可能如果台風假的話，它就會關門，百貨公司就有可能會關門。他會說關門就關門。他會休息啦，就是因為以往的早期的台風天是大家都往百貨公司去嘛，也要出門到百貨公司這一段路程，現在可能我們政府怕危險，所以他們會要求說百貨公司是不是也跟着休息？對。我一開始還是要到時候如果台風天要買一點吃的，但是我發現7-Eleven他們一直都開着啊，你不用怕。对，其實不用怕沒有東西吃了。對，因為我們的超商台風天，你們那邊是真的都關了？沒有，我們這邊還是會開的。對，所以台風天不用擔心沒有東西吃，只是你要出門而已啊。對，要走出來到便利商店去。那很近啊。因为我們那裡就是台風之前，然後大家就會瘋狂去買菜。然後反正就有搶空。這邊也是一樣啊。這邊你看，今天、明天的那個什麼，大賣場，我們台灣大賣場一定都是很多人，因為大家都去搶食物啊，搶東西啊。但是對，其實是沒必要，因為只有一天而已。對，對啊，對啊，就是有一些婆婆媽媽，對啊，會去買一些東西回家囤放啊。可是其實也沒有那個必要，因為才1-2天而已。對啊，對啊。他們就要下山去買一些東西上山，對。會積水，但是要看呢，要看地方。對，山區是怕土石流。對。比較怕沒信號。不會沒信號。其他的。那就不用怕，台北沒信號就完了。真的啊，首都還沒信號就 GG 了。不可能，你去偏僻的地方也有可能會沒信號，但對，台北不可能。那我就放棄了。台北沒信號就真的完蛋了。因為我就比較怕它台風，然後信號都沒了。不可能，跟這個世界。對，不可能。其他的都無所謂，大不了不出門，然後休息。我們那裡之前有過一次台風很大，然後訊號忽然斷掉。是全港都是這樣嗎？那個時候在深圳。那時候深圳。對，然後那天晚上實在是太大了，然後它是停電。停電了。斷電，而且斷電就沒辦法。我們台北也會停電，但是時間不會拉太久。對啊，因為台北都是一些有錢人住的地方，所以他不敢停太久，你知道嗎？對，因為那些有錢人會打電話去罵。
所以不敢停太久了。所以你去過哪些地方了？哎，我其實上次來過一次。哦。對，但是我也在台中。哎。然後那一次是我本來買了一場演唱會要看的。嗯。然後我想說順便來玩兩次。所以它延期了。它暫時沒有延期哦。它現在每天還是開哦。還是有開哦。對，他說還不夠。哦。在大雞蛋。對，对啊，等今天晚上8點，因為今天晚上8點會宣布，對，會宣布明天會不會放颱風假，所以他們也是在等今天晚上8點，因為有提前說今天晚上會宣布了，對啊。可是我看那個預報好像是說晚上才會比較嚴重，對，明天晚上，對啊。就是他散場的時候。是啊。那大雞蛋是不是就很市區？它就在旁邊而已啊。哦，就在旁邊。對啊，對，就在松菸的後面而已。對，很近。哦，就像你們那邊很遠。對。紅開是比較遠的。對。然後就是你要晚上回去就會。哦，不會，我們大巨蛋其實大巨蛋、小巨蛋都是台北開演唱會的地方。小巨蛋是小巨蛋就是你們剛剛那邊啊，對。那大巨蛋就在我們斜對面而已，待會就看得到。但其實都很近的。都在市區裡面，對啊。你們最近那邊來玩的比較多。對，我覺得就是可能有人想說週末順便來看演唱會，哦，然後玩2天，因為正好是週末。哦，對。台風就跑在週末。那個時候就很煩。是啊。都没有去一些夜市逛逛。哪一家？哪一个？你也忘记了。通常都有。有时候在哪一边，然后那邊正好有夜市。哦。但感覺台北就沒什麼好玩。有嗎？我都不覺得台北好玩。對，可能是我們住在這邊關係，就覺得好像也就這樣而已。那離你松菸最近的是饒河夜市的。哦，饒河。對，就在斜對面，不會太遠。對，很近。大巨蛋就是旁邊那棟。對，很近，松菸的後面的。對，對，這個那邊就是。都有，都不用怕，对，都有。大众運輸工具什麼什麼，通通都有。松菸有2個地方，一個是從這邊走進去，但是我比較不建議你從這邊走進去。對，你可以從這邊走進去。這邊是誠品，誠品的後面就是松菸。
對，成品是這種。对啊，這邊走進去比較多，可以看看。那這邊也蠻多人住的。成品是。对。我就是感觉好像住這邊比那个台北車站那邊好。當然了，他們車站那個。那邊感覺很亂。很不好。對對。有真的嗎？对，沒錯，這樣子 OK。感覺是美國那裡風景。真的。這邊舒服多了。那邊就是年輕人去的地方。好，小心哦，拜拜。你要到哪邊？7段哦。好。我看我来。你小心哦。好，拜拜。那個松山藝社飯店。我知道。松山藝社不是在松山火車站旁邊嗎？是那間。7段那邊。7段。給你地址嗎？市民大道7段8號。有。所以你後面有 case 是吧？對，我怕來不及，沒關係，所以我才會先問一下。這個時間很難叫車是嗎？對。尤其是你們這邊出來的，對，因為它只有單向進來而已。哦。對啊。我們剛剛在地下室叫很多次叫不到。一定的，因為平常這個時間點就比較難叫車，又加上是你是這個點，對，你是這個點會更難叫車。因為這邊就是，一進一出，你懂嗎？你那邊進來，車子只能從那邊進來，這邊出去。所以還要另外，而且那邊進來你就只能一個方向從那邊進來，就是不是那麼方便啊。對於我們而言哦。所以你們都會選擇不進來，對。哦，原來。對，除非是順向的。哦，我正好在市民大道上，我順向的可以開過來。要不然你在任何的角落，有沒有都要繞一圈。對。所以你如果這邊叫不到，我會比較建議你走到光復那邊去，有沒有？走出去光復那邊。對，光復北路、光復南路這邊，對，走出去外面比較容易叫到。對，沒有辦法，這邊就是設計的就不是說太好。
应该是这间吧？对啊。所以我就说它是火车站对面这间。145，来回可以吗？不行的，啊，不行。他现在他们平台都绑住了。啊，还会这样子？
對啊，他們就不讓我們用。以前可以用啊，現在都不行了。現在你要透過他叫車才可以。小心哦，小心。谢謝。他好粗暴哦。始终抵挡带走所有的以为，晚風吹過吹不散的心碎，那些沒能陪你走完的年歲，終究化作故事裡的一滴淚。你是星星隔着光年點亮了憧憬，我是孤獨隔着夜色守着倒影。你是星星劃破黑夜追尋着自由，我是孤獨獨自看淡潮汐的停留。如果命運能夠再勇敢一點，故事結尾會不會多些甜？可惜時間只能抓緊了殘缺，回憶在夜裡慢慢的凍結。小耀，晚上好。星星劃破黑夜追尋着自由，我是孤獨獨自看淡潮汐的停留。天亮了，心散了，孤島的夜也該到這裡了，關於你我不再提了。你怎麼知道他不在線上？前面就是饒河，前面就是對，前面就是饒河夜市，我在喊民說。這家要燉排骨好吃的，但我今天不是要來吃排骨，要燉排骨。等我一下。計算幾分之幾的愛都是一種溫暖，牽着手一起去闖，才不會孤單。愛情根本就沒有標準答案，愛情需要你勇敢地走向對岸，只要牽了手就一起去看看完那些對與錯的辯論，不需要去為只要心跳着就是最美的答案。微風吹過，點亮了城市裡的燈，這一次讓幸福在掌心裡變真，不需要去羨慕別人的紀念日，我們有專屬彼此的眼神。就沒有標準答案，愛情是我們一起學會包容，偶爾會吵架也是種甜蜜負擔，不用去強求活成別人的模樣，只要抱緊就能把風雨都變藍。別人說的幸福其實跟我們無關，屬於我們的天堂才平淡的晚餐，這座城市太擁擠，每個人都在講，只有每天都值得期盼。愛情真的沒有標準答案，愛情是我們一起寫的浪漫，未來每一步都要過得精彩。
就是答案。雨后的忠孝东路，燈火又亮起，見過高架的車流，像一場長跑比賽，我握着方向盤，心跳和引擎對切，調整好鏡頭，準備和你們相遇。右轉是心酸的客訴，左轉是生活的獎勵，後座的故事每天都換新主題。有人開車回家，有人帶着酒意哭泣。走了。打開熒幕，聽你們說聲辛苦了。你為什麼不走七樓裡面呢？暖了這片灰藍天地，車廂不再像孤單，而是千人聚集的奇蹟。雖然路還很長，腳步不能停，但我知道，不能投入你們在聽。我是台北街頭最冷的那一碗笑話。前面就是饒河街觀光夜市，簡稱饒河夜市。晚上開始人就多了。在平凡的里程裡寫下不凡的字句，只要有你們在，留言板就是我的獎勵。這一段路，謝謝有你陪我開下去。台北橋的車潮一站一的步啊，我們都在為了生活。人潮慢慢湧現。王子怡，晚上好啊！当雨滴滴敲着車窗，我還是往前跑。你們一句加油，就把疲憊都照亮。今晚不論多遠，我都會把你送到家下一個轉角，我再跟你們出發。我是台北街頭最暖的那一輛小黃，直播間裡的家人點亮我的微光，分享着酸甜苦辣，穿梭在巷弄弄堂，哪怕夜再深，也有你們陪我一起闖。麻煩我到中條跟九條，中條跟九條，對，哦，就是中條132巷啊。对，132巷是第二個巷。好。這一段路，謝謝有你陪我開下去。爽，各位家人早點睡。下一個轉角，再見。你要走哪邊呢？我說你想要走哪邊呢？哦，好。
因為有些人習慣走哪裡走哪裡，所以对，還是習慣性要問一下。重复的日常，你已经很偉大。燈還亮着，誰的肩膀又扛起黑夜？汗水流下，濕透了身上的布鞋。受了傷，拍灰塵，繼續挺直肩膀，這默默的堅持都非常有意義。平凡中的閃耀。緊緊牽手着軌道，拍灰塵，依舊在微笑。平凡中的閃耀，讓淚水滾滾燙燙地燃燒，雙手摸出豪情的驕傲。火點燃了照亮深夜裡的思考，夢抓緊了，就算沒人為你鼓掌。這雙手撐起一個家，就已經足夠了。拍拍泥土轉過身，我們依然是英雄。平凡中的閃耀，累了就輕輕擁抱着依靠，痛痛快快對生活討教。平凡中的閃耀，看夢想緊緊握在手心了，這座城市美麗不行了。這座城市美麗是因為誰呢？不虛幻，不是高聳入雲的大樓啊，是無數叫不出名字的我們，在各自的黑夜裡不肯認輸的點燈。平凡中的閃耀，腳步要穩穩當當地站好，衝衝撞撞也絕不求饒。平凡中的閃耀，名字雖普普通通的微笑，靈魂卻比鑽石還閃耀。微笑卻滾燙在崗位上，就是遠方，沒有掌聲，那又怎樣？你的名字就是光。我習慣把站在陽台的角落，曬曬太陽，伸個懶腰，活得灑脫，撿一條靈魂泡進透明的水缸，不求誰討好，我就野蠻地生長。你看起來腦袋像賽車的路口，心裡冒着火，有路推熱的猛火，看你眉頭深鎖，我決定不再沉默，揉碎我外衣，帶你向夏天低頭。我是你窗外的陣突如其來的風，也是你太陽穴悄悄揉碎的情夢。當世界太黏膩，讓我圍繞你四周，用一生孤傲換你一次毫無保留的輕鬆。不過聽說你今天有些脆弱和無奈，那此刻我就不適合對你太過青睞。我這人太強烈，怕你承受不來，疲倦的心還是留給溫柔的留白。我是你窗外的陣突如其來的風，也是你太陽穴悄悄揉碎的情夢。當世界太黏膩，讓我圍繞你四周，用一生孤傲換你一次毫無保留的輕鬆。當屋子裡灑滿了我微涼的溫
只是剛好路過。礼拜六的早晨，鬧鐘不曾響起，睡到自然醒，翻個身再看場電影。不用回訊息，不用報備去哪裡，我的世界完完全全屬於自己。走在熱鬧街頭，看着情侶吵架，一個線路太慢，一個怪對方忘記幾年。我默默戴上耳機，警醒自己，只是室外那種黏膩的負擔。真的謝謝，不用麻煩。愛情不需要拜托點走開，只是打電動的周末，誰有空去猜你的心思？愛情不需要自由最可貴，我們才相信能去哪就去哪，誰管現在幾點？不用去配合誰的喜好和不喜，我能找到靈魂，拒絕被綁在兩人的世界。Life is too short, let me love the drama。我的拒絕和真心連帶水分之間當掉吧。有人說过很可憐，但會可憐。有人說幸福遇到兩個人，我不認為。當我刷着信用卡，隨時準備出發去旅行，開口笑，這天空大聲地慶祝。愛情不需要拜托快點走開，我的生活節奏誰也別想過來打亂。愛情不需要自由才最可貴，有伴才相信愛去哪就去哪，誰管現在幾點？难挨的粉紅泡泡，謝謝再聯絡，只有自由陪我，每天都是涼爽的午後。愛情不需要自由万歲。陽光穿過發射落地窗，松葉的樹影藍藍的搖晃，半山咖啡香溫暖着掌心，拋開了手機，暫停忙碌長亭，心一曲步調慢得不真實，對面的人兒慵懶撐着下巴，看着窗外從容的路人，我們在角落品嘗着風溫存。台北的下午茶，慵懶的輕音樂，思康陪凝着奶油融化在舌尖，不去想明天要加班的清淡，就在這條巷弄偷走2個小時的時間，多麼輕柔的悠閒。
輕柔的悠閒，咖啡館燈光輕輕暗下來，窗外的天色變成了湛藍。